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兔头。今天我在这里玩那个直播玩宝可梦第54天了。好，这里是我家外面的一个 Seven， 你可以看我的身上有各式各样的装备。好，这是直播的手机，好，这是看聊天室的手机。好，这只手机呢是看那个宝可梦的画面。这个宝可梦画面会传到那个实况的画面上，然后手机拍到的那个现场的画面也会传到那个实况的画面上，是同步这样，是不是很有趣？你们有兴趣可以去看，然后在剧集上面。然后我现在从今天开始正式做这个 vlog， 来记录我每天出去宝可梦的片段、点点滴滴之类的，希望各位会喜欢这些。各位可以看到那个在0.39.1之后改版之后，那个巢穴的那个变化非常的大。像我家附近平常不会出什么怪，但是现在就出了这个，就不知道什么鸟的，回去再查。灭绝，先鸟最神奇宝贝，灭绝的进化系。而且听说现在的那个新庄体育场人非常多，比北投还多，是一个新的热门景点。我们有空再去看看。今天我们要那个。去鬼屋，某个树林的鬼屋玩玩，到时候可能画面会很暗，拍不到什么东西，但是进去之前我们会先拍一下。我现在来到这个三家车站坐火车，我们等一下要去一些比较奇怪的地方抓宝，类似公墓或是一些废墟的地方抓，看看会不会有一些特别的宝可梦。然后因为直播的关系，所以我们只能搭这种大众运输去，我们不会自己骑车，可能因为考量到安全之类的。直播跟录影片不太一样，因为全程直播，所以那个有很多限制。我们刚刚错过了一班车，我想说那个区间车不会那么快来，我忘记现在还是属那个平日的尖峰时刻，所以来的包括那个不是来的火车的。班次比较频繁，刚我要往北上的那个区间车刚走是南下的，这悲剧。我们刚刚还很紧张，哇，要赶快拿悠悠卡，就发现啊，居然没有悠悠卡，然后赶快跑去买那个票，买完之后下来，火车已经走了。姐妹，我们现在就只能坐在这个。三家这个非常荒芜的一个月台来那个等待下一班列车的来临，有没有看到整个车站非常的荒芜，完全没有半个人，你可以看整个车站只有5个，是不是非常的荒凉？三家边缘地区，你有兴趣可以来这边找我，我们先坐在位置上等待。今天是我直播宝可梦户外直播第54天，平常都在 Twitch 和 YouTube 上面同时开，就是可能有过程比较冗长，有的不是很喜欢看，所以我们就额外拍这种 Vlog 来给各位看一下那个一些比较精彩的片段。我当然要先去南树林火车站，因为那边有公墓可以去逛一下。因为上次去那个我要去的那个最终目的地，台积的那个废弃的地方的时候，那边有很多狗，我想说我先去南树林，然后那边的公墓晃一次，如果运气好的话没有狗就可以逛完一轮，然后台积如果有狗没关系，我们南树林至少有去过，至少有个备案这样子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们的，因为我第一次这样尝试这样户外做这种 vlog， 然后我可以看到 GoPro 上面的那个电池剩下2格了，哇，用真快啊！所以我们等一下要挑进花路，分路太多。好，我们现在到南树林车站了。然后因为我刚刚 U 卡忘了带，所以我用那个买票的方式，就是我的车票。然后你可以看到这里，
完全就有 U 卡的那个进出站方式，非常的简陋。他那个收车票方式居然是把车票丢进回收桶。花了1亿盖的车站，没有投车票的那个过站的那个机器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去公务了。好，现在是8:12，我们刚刚经过一段时间的努力，我们过了天桥，然后走到这里。这里是一个工业区，你可以看到前面那边就可以到，就要到我们要去的地方，树林第6公墓。我们现在就往前走，看看会发生什么事。你们一定是觉得说8点太早，对不对？没办法，因为我要坐火车，如果他太晚来的话，就回不去了。我们现在在这里，这里是那个公墓的入口。你看那边有好几只小黑不怀好意，所以我们只要再往前走，前面还有一条路。非常凶啊，非常凶，好像不欢迎我们进去样子。现在在第6公墓这里。好，我们继续往前走，你可以上去，继续往前走，还有一段路，还有一条路可以上去，印象中这样。我们走，我往前走看看吧。我们现在还在这里找，要找到另外一条路的路上。我们刚才发现，我们直播的手机发生了一点小状况，就是它明明有在充电，但是电一直在掉。哦，它现在电还一直在掉，它。很奇怪，从来没有遇过这样的情况。难道是某种不明的力量在阻挡我们前进？所以我现在要先处理一下，看一下这个手机发生了什么问题。好，我们现在继续活动，再挺进那个可怕的深渊之中。Hello， 各位观众们，大家好，我现在在那个6号公墓的进去路的那个路口这里，你可以看到那边非常的黑，我不知道我这样跑手电筒照你们看不看得到东西。然后我刚才大概照了一下那个，用手电筒照了一下那边的东西，他们好像都看不太清楚。我在现场是隐约可以看得到东西啦，但是还是不是很亮。然后现在就要上去了。祝福我不会遇到任何事情。我们已经上来到，我们刚才已经上去那个第6公墓的那个最高处了。最高处是一片空地，然后什么都没有。然后我们在这个一路上就是各种的夜总会在坐立在这个山丘上，然后另一边就工业区。然后你可以看到我的手机。这里完全没有任何一只宝可梦，所以不像有的新闻上面讲的什么公墓很多鬼尸啊什么鬼的，其实根本就没有，空无一物，不要再受骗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往下走，叮叮，下面的路，好，有点远，黑漆漆。今天一切没事，结束这回合。Hello， 各位，我们刚刚已经走出来了，刚那边的路口又是一堆小黑狗在吠，然后，所以我在那边跟他僵持了一阵子，现在已经走出来了，非常安全，没有什么事情。然后这里还是什么东西都没有，空空的，所以已确定树林第6公墓没有什么宝可梦可以抓，你不用来了。我现在在这里。坐火车到树林，可以看到坐火车到树林。因为我们在直播的情况下，直播的那个自己骑车或者开车，所以在坐这种火车大众运输来移动。手机开了，但我没有玩，但飞了。我现在要去树林买些宵夜吃，因为时间不太够，没办法去台七那边探险。所以改明天。各位观众，我们现在在树林车站，你可以看我们 logo 在树林车站，9:59，要10点了。
我们今天现在来这里买一些宵夜，你可以看到这边有各种的宵夜。今天人潮比较少，可能刚台风过后，然后我们要去买猪脑。听说猪脑会越吃越猪，所以我们来试试看，多吃猪脑会不会变成猪。Hello， 各位好，我现在又来到这里，我这里是那个树林夜市的那个某个地带，在那个一个什么徐姓的面摊对面，后面这里可以看到，这里有卖猪脑汤，所以我手上拿了一部分猪脑可以吃，大家回去吃看看，看好不好吃哦。哦，我们刚才跑去买了一个 iPhone 的充电线。因为我这只直播的这只手机的那个 iPhone 充电线呢有点问题，然后我们就买了一个线比较坚固的，哎呦，完了变暗了，看不清楚，转个方向，好，这样子，再买一个 iPhone 线，花了200破费，酷酷，我们上路继续走完今天的行程呗。我买完宵夜，现在要来做区间车。刚刚原本以为区间车时间快来不及，我们冲到路口才发现晚13分，所以我们现在用非常缓慢的步伐，慢慢的往下走，慢慢的走到车站。因为车站里面什么事都不能做，宝可梦也不能玩，我们只能在这里。晃久一点，无法接受这个姿势。火车过去了，我们依旧还在车站里面。我很不想要下去，你看我的手抓着栏杆不放。就下来了，我们现在等车呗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在等车，还有十几分钟车才来。然后我们现在还是持续在直播的情况。我只要一出来，从家门开始就是一直直播，直播到走回家门口才停止。我今天这样 vlog 拍下来，发现几个那个需要克服的地方。要克服的就是我常常会演，或者是各种小剧场。都是在直播上面都是即兴发挥的，但是果然要录再做，就觉得比较困难。突然觉得那些 YouTuber 很厉害，他们都会突然想到，然后拍出来，哦，演出来，然后在那个挑自己想要的那个。我突然觉得他好强哦！我这个一想到梗就做的人，就没办法那个有这样子的那个能力啊。所以我现在要慢慢开始调和，就是我直播的时候想要给 GoPro 先拿出来自拍演一下，然后演完再开再放进去，有点困难啊，有点困难，要多学习。废话不多说，等到车就上车，然后让你们看看我的嘴巴，录我的嘴巴，生喉咙。不要，这个可以这段要剪掉，不要拍。回到我家门口的 Seven 呢，我们沿路上一直都有在抓宝，都是用直播的方式前进。然后我家附近的巢穴变化非常大，以前本来是没有什么宝可梦会出现的，但是现在莫名其妙就会多了很多奇奇怪怪的让你抓。你看像这些，我家附近以前这里原本只会有3种不同的宝可梦。现在呢，有时候会多打9种。然后各位画面转过来这里，你可以看到这个街道非常的黑暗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昨天台风刚过，然后可能路灯被吹坏了吧，没有三家比较小地方比较边缘，所以可能没有经费修路灯，所以我们可能要每天。最近回家可能就要这样子漆黑的走一阵子。姑姑，三家救救三家人呢、啊，还我们一个明亮回家道路。
上加林上哭喊。我就是最近看到一些那个人的那个讲的事情，哦，一些评论，所以我有梗而发，所以想要来跟各位讲一下。哦，有人觉得说，叫我多用拍影片的方式呈现那个宝可梦，但是其实我喜欢的形式比较。喜欢偏向直播，因为直播你就是，就是很真实的自我，而且我的个性就是比较那种大拉拉的，就是放出去就出去了，人家怎么看是人家的，不好说啊，这个团要讲这个不好说啊，就是每像不管是实况组还是 YouTube， 他们都是非常辛苦在做他们喜欢做的事情。所以希望各位观众不要去，就是去攻击人家，说谁做的不好，或者是，你应该像谁那样做，类似这样子。他们其实都是很努力的，而且就是不好说。团要我讲这么感性的话，会吗？啊，说公道话了，真的。不管是直播还是做影片的 YouTuber， 他们都很辛苦啊。我希望观众们不要去互相吐槽，哦，互相就是互相对立这样子，因为其实性质也不太一样。因为直播的话，你没有，就是像我前面讲的，没办法捋的。然后你做了就做了，出去人家看到就看到，没有办法控制说，今天做的这件事，人家会不会有不同的想法？影片的话，你可以就是剪嘛，你就是拍出来你觉得不好就剪掉，把最好的东西给观众们看。那直播没办法，做错出来了就出来了，进去就进去了，这完全两边风格是不一样的。所以我觉得你们不要在那边那种嘴炮啊什么的，谁比较好或是怎样。其实我觉得大家都很尽心尽力在做这些事情，你们应该给予对方祝福，而不是乱讲。哦，我想讲的就是，每个人都有他努力的地方，不能以一概全说，你觉得他的影片比较好看，那别人就没有努力。每个人都是在做他们喜欢做的事情。哦，有人可能喜欢看那个像是 YouTube 上面的，不是 YouTube 上面的影片，那种精华剪好的，好，一段一段十分钟二十分钟，然后所有精华都在里面，非常快速就可以看完今天这个影片这样子。但有人喜欢看那种直播，可能就是因为可能比较真实，而且直播很多东西你不能剪辑，不能 re， 不能重来，所以。就像是你看，我现在在那个车站上面，规定不能玩宝可梦，我就没有玩宝可梦，我手机都挂在手上，我挂手上就因应这个车站上不能玩宝可梦的方式。然后，每个人喜欢的东西不同，所以希望各位不要就是去攻击人家，各有各的好处。谢谢各位。